得不到的永远是最好的，而得到的却又不珍惜，这一点在祝贺身上体现得淋漓尽致。跟有真在一起的时候，看不到有真身上的优点，看不到他为家庭的付出，活活把他逼成了一个泼妇。开始嫌弃他后，就一心想要穿越到过去，与女神再续前缘，可与女神结婚后又嫌弃他娇生惯养，不尊重自己的父母。当看到曾经的老婆和自己的好哥们在一起有说有笑时，才想起了他的好。看到有真大口喝酒豪爽的样子，让他想起婚前的有真也是这般开朗爱笑。而婚后，这才让他开始逐渐意识到是自己让他变成了怨妇。结束了这场聚会，刚走出门口，祝贺不自觉地走在了有真后面。这时一辆电动车突然对着有真飞奔而来，情急之下他将有真的名字脱口而出，然后将他紧紧地抱在怀中。而此时的有真已经完全失了神，脑海中不断重复祝贺喊的那声有真。回到家的他越想越奇怪，为什么这个称呼这么的熟悉，同时又会使自己有种莫名想哭的感觉。想不通的他问起了妈妈，可老年痴呆的妈妈却只想吃冰淇淋。而有真买完冰淇淋回来，却在家门口看到了祝贺。原来祝贺在一次下班回家的路上，有真从身旁经过，他就好奇的想知道穿越后的有真生活的怎么样，就一路尾随着他，就知道了有真原来还住在穿越前他们曾经生活着的房子里。而就在刚刚，在回家的路上，他还是不知不觉间走到了这个家，刚要转头离开，就遇到了有真。有真满脸疑惑地问祝贺怎么会知道他家在这里。而正当祝贺想胡乱编造个理由想走时，有真却说道，就在祝贺不知如何回答之时，有真妈妈走了过来，直接称呼祝贺为车女婿。这一下吓傻了祝贺，他不敢相信有真妈妈居然记得自己，而且还记得自己喜欢吃芥菜泡菜。但是就是这次见面，也让他知道了原来有真妈妈早在一年前就已患上阿尔兹海默症，这是他之前所不知道的事情。这不禁让他感觉到了穿越前对有真的关心太少了。事实也确实是这样的，当时有真也曾想告诉他此事，但是刚提到妈妈，祝贺就表现出那副漠不关心的样子，想到也指望不上他，就把到嘴边的话又吞了回去。得知有真穿越前独自承受那么多的委屈，祝贺也难免心疼起来。可一切都来不及了，他已经是别人的丈夫了。但是最近发生的种种事情也让他和女神的婚姻亮起了红灯，两人也开始各怀鬼胎，各种谎言充斥着这个家庭。祝贺拿着有真妈妈送给他的泡菜，说是饭店的阿姨送的，而女神跟小鲜肉出去约会没有按时回家，也是用学校有事来搪塞祝贺。看来这场婚姻也要迟早出问题，而自己的哥们这边已经采取行动，向有真表达了爱慕之情。有真当然没有这么快答应，说需要时间考虑一下，这让站在门外的祝贺开始变得不知所措。他怎么能忍受自己曾经的老婆和好兄弟在一起，于是他就想办法扰乱他们的单独约会，就算是吃饭也要厚着脸皮跟出来，更何况是他们还要单独参加两天一夜的培训。知道这件事的祝贺在和岳父岳母一起吃饭时完全心不在焉，最终他还是连夜跑了几百公里来到培训地点，再次当起了电灯泡。看到他的到来，好哥们差点都要哭了。聊天中，好哥们问到有真喜欢什么类型的电视剧，祝贺自以为了解有真心里想肯定是浪漫爱情剧，但有真却说是喜剧，但又说偶尔想哭又希望找个借口的时候就看浪漫爱情剧。这让祝贺不禁问自己，在婚姻中他究竟给有真带来了多少痛苦，自己只知道有真脾气暴躁，却从不在自己身上找原因。这也让他真正的醒悟了，也让他认识到了自己身上的缺点。之前他总是觉得自己是这个家庭最累的人，每天除了上班还要应酬讨好领导，不曾想有真除了照顾一家的生活起居外，还要拼命工作，背后还有一个患有老年痴呆症的妈妈。有真在自己这里不但得不到一丝安慰，还换来自己的百般嫌弃。想到这里他内心不断自责，他更是没有资格再去阻止有真寻找幸福，于是连夜离开了。有真则觉得祝贺对他的摸头杀既熟悉又心酸，就跟祝贺曾经呼唤自己的名字一样。为了再次确定这种感觉，有真主动将祝贺的手放在自己的头上，却没想到被刚好前来女神看到了。